他们是正义的化身，他们身怀绝技，武功盖世，他们就是积金英雄。我要即刻转工，现在就走，什么都不拎，什么都不理的了。转工你什么都可以不理，但是就一定要处理好你的强积金账户。如果你不理他的话，当你每转一份工就会产生多一个个人账户，那你拥有的账户数目就会越来越多，你就要花更多的时间去管理。但我真的很怕麻烦，我都用瞬间转移走先。做得英雄怎可以一走了之，就算你要走都等我教埋你一些很重要的事先。金大罗衣，每次离职或者转工，你都可以有两种选择去处理你的强积金。第一种，你可以将上一份工的强积金转移到新雇主开立的供款账户，避免增加账户。第二种，如果你已经持有个人账户，你可以将上一份工的强积金转埋过嚟。如果你本身冇个人账户，又满意旧雇主拣嘅受托人，你就可以将啲强积金留低喺旧公司嘅计划继续滚存。总之，每次转工谨记要处理好上一份工嘅强积金啦。搞得掂先系真英雄。记住啊，最好只持有一个个人账户。想学似积金英雄咁精明管理强积金账户，可以登入积金局网站。www.mpfa.org.hk 或致电积金局热线 2918-0102。